老铁妈又到饭点了，今天吃点啥呢？今天喝点猪血。别看家里没来血，这玩意儿味道那是绝啊！又补钙又补铁，吃完它我就不缺。哎呀，好，炒个样儿，打两个笨鸡蛋，切点小肥肉，小米辣，葱花姜，豆油，13香。味精、鸡精盐，再酱油，和弄和弄，来点温水，搅拌好了，套上保鲜膜。插眼，像不像做笔成样，也不知道成功与否。马上蒸上，盖锅盖上锅蒸，749分钟。这个不能7 49分钟了，蒸个7 8分钟就行。开锅了，倒计时7 8分钟。10来分钟了，差不多了。哎呀，老铁妈，简简单单啊，又到饭点了。今儿那个反正出锅了，尝一尝，看看里边是什么样的。还可以说的。哎呀。哎呀，好吃！哇，太热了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，吃你也得慢点啊。哎呦我去！哇！哎呦我去，这玩意太好吃了！还算行。好烫！哎呀妈呀，真哎呀，这小甜甜味正好正好呀！哎呀！哎呀，这太好吃了！好像酱油搁得过来，真是贼香啊！哎。哎，哎妈，这太香了！老铁们，照我这方法你们就做一个，这也太好吃了！哎呀妈呀！哎呀！
来个近景特写，可以，我感觉。哎呀妈！剩半碗，给老婆孩子老妈吃。完事儿，得劲儿，老干了。多多少少要卖汗的。双击评论666，再会。